好，我们今天主要讲的就是这个安息日，包括它的由来，然后我们现在的基督徒是不是要遵守安息日，然后再会说一下马拿。马拿呢，因为上一次其实我已经详细的讲过了，所以这次还会再简单说一下。OK，这个呢，从上一章开始神耶和华就开始赐这个肉，赐这个饼给以色列人，他们要靠着信心去存当日所需的，除了第六天要存第六天和第七天的，因为第七天是安息日。那我们光从这个生活习惯上来说他们的生活习惯在出埃及以后不久，他们的生活习惯这个生活的这个习俗习惯就改变了。我们想啊，原来他们在埃及的时候400年，每天就是当苦力、当奴隶啊，给法老整天做工，对吧？他们肯定没有什么安息日，也没有什么这个休息的时间，肯定是法老要榨干他们每一滴这个汗、每一滴汗水、每一滴血水，对吧？所以是每天被当奴隶一样就去做工、做工、做工啊。然后在这里呢，神呢，每六天给他们休息一天在这个休息的时候，也不用他们去，说白了也不用他们去做饭，对吧？也不用他们去干什么，就在他们自己的营里休息就好了。哎，这是神赐何等大的一个恩典。然后上一次我们也讲了这个马拿呢，从第一天到第五天呢，每次拿马拿的时候只拿当天所需的，不拿不多拿神吩咐不多拿，这个第六天呢，拿第六和第七天拿两天的，也不多拿，也不少拿，对吧？然后上一次我们也说了，这个有人呢，他这个侥幸，他不信神，哎，他就该拿一定量的时候，他多拿一点，对吧？哎，那这个他的那个马拿呢就坏掉了，生虫了，神也非常的厌恶，非常不喜悦的事情。那今天呢，我们就讲到这个，第六天他们拿两天的马拿，然后第七天这个安息日，说到这个安息日啊，我们其实在摩西十啊这个神给以色列人立的10诫中有提到安息日，这是在第四诫十诫中的第四诫说的是安息日，我给大家读一下啊，出埃及记第20章8到11节，当纪念安息日，守为圣日，六日要劳碌做你一切的工，但第七日向守向是向耶和华你神当守的安息日，这一日你和你的儿女、婢女、仆婢、牲畜，并你城里寄居的客旅，无论何工都不可做，因为六日之内耶和华造天地海和其中的万物，第七日便安息，所以耶和华赐福与安息日定为圣日。所以呢，在十诫中的第四诫呢，哎，这个神，我们的神耶和华，他交代了摩西，摩西交代给以色列人说这个安息日是，但是呢，我们今天读的经文呢是在十诫之前，哎，这个我们的神就已经告诉以色列人，我给你们设的这个安息日，所以这个最开始这个安息日的由来呢是在最开始这个安息日被提到的时候呢是在就是我们今天读的经文是第16章，但是呢。我们熟悉圣经的弟兄姐妹们都很清楚，其实这个安息日它真正的由来是在创世纪神创造世界万物的时候，这个其实它的真正的由来是在这里。神创造万物的时候做了六天的工，第七天神安息了，休息了。这个创世纪2章1到3节。天地万物都造齐了，到第七日，神造物的功已经完毕，就在第七日歇了他一切的功，安息了。神赐福给第七日，定为圣日，因为在这日，神歇了他一切创造的功，就安息了。在这里呢，神他自己，就为预备了每六天休息一天的这个规律，这个生活的习惯。那神造人呢，是按神的形象造的，所以呢，神也为人预备了每六天、每工作六天休息一天这个习惯。这是我们的神耶和华所预备。后面我会讲，这其实是给神的、给人的一个礼物啊。
然后呢，我们接着来看安息日的由来。我们这个刚才已经说过了，不难啊，就是从这个神造万物的时候，其实它的起源在这里。那弟兄姐妹会问了，今天要不要守安息日，是吧？那我们就以经文来看，来回答这个问题：今天要不要守安息日？首先，刚才我们读的经文，出埃及的犹太人呢，在这里呢，他们。有一些人没有守安息日，对吧？第一个安息日他没有守，在第16章，刚才我们读的27节，就是有一些人呐、啊，他们在第6天的晚上呢，他们或许没有拿那么多，他说：“哎呀，那我拿多第7天怎么办呢？”神给他吩咐说：“你拿2天的这个食物。”他不，他拿1天的，他不信。然后第二天的这个第7天的时候，神给他安息日，他又去拿，那在那里当然没有了。那这些人呢？他们真正目睹了这个神是信实的，对吧？第7天说没有就没有，第一天到第六天的马，第一天到第五天的马拿说一天坏就一天坏，第六天的马拿说能保持2天就能保持2天，对吧？这些人他们亲眼目睹啊，神的话确实信实的，他们第七天确实没有，第六天拿了2天的人，人家确实吃得很舒服，是不是？哎，这帮人亲眼目睹了，他们自己本来想打小算盘，也没有打成。但是其实更糟糕的是，其实不是说他们，我们知道神在这里生气了，对吧？因为后面神给摩西说：“你们要这样不信我，到几时呢？”对吧？神这里生气了。其实神生气的不只是这些人没有守神的安息日，但是更重要的是，这些人呢，他们没有听神的话。他们没有信心，他们没有信神，这个是让神不喜悦的事情，对吧？然后后来，然后接着呢，这个神就对摩西说：“哎，你们这个以色列人，这个要悖逆顽梗要几时呢？对吧？我说的话你不听到几时呢？”其实神在当时质问法老的时候，通过摩西质问法老的时候也说：“你这个法老悖逆顽梗要到几时呢？”当然神知道法老是不会悔改的。但在这里呢，神也是就是这个，就是体现了神生气了，神很不喜悦这种事情。然后呢，我们看一下经文，以西结书20章10到13给大家读一下。这样我就使他们出埃及地，将带领他们到旷野，将我的律例赐给他们，将我的典章指示他们。人若遵行，就必因此活着。又将我的安息日赐给他们，好在我与他们中间为证据，使他们知道我耶和华是叫他们成为圣的。以色列家却在旷野背逆我，不顺从我的律例，厌弃我的典章，大大干犯我的安息日。我就说要在旷野将我的愤怒倾在他们身上，灭绝他们。所以呢，在这里呢，哎，神是真的愤怒了，对不对？那我们估计会想，哎呀。那这个根据我们读到今天读的经文，今天从开始到现在所讨论的呀，那我们是不是现在我们要守安息日？我们不守安息日，是不是神也会愤怒啊？对不对？好，我们接着来看啊。然后呢，我们看这个主耶稣和法利赛人文士当时对这个安息日的时候，在这个安息日的时候，是怎么说的啊？当时呢，有先说一件事儿啊。这个主耶稣的门徒在安息日，他们掐了一些麦穗儿啊，用手搓着吃，没吃的啊，就掐了一些，哎，用手搓着吃，这不是掐麦穗，这不是干活嘛，对不对？那这个文士法利赛人说，哎，你们这些人干活了呀？这安息日你能干活吗？对不对？那主耶稣呢？就回答啊，先从一个例子回答，然后再用这个神真正的意图而去回答啊，那主耶稣又引用了这个旧约撒母耳记上12章、21章，大卫逃亡的时候，在大卫逃亡的时候，他什么也没有啊，对不对？他也非常饥饿，非常饥饿，他又要寻找食物嘛，那就到这个祭司亚西米勒那里去寻求食物，那祭司呢就把这个陈设饼给了大卫，哎，那这个陈设饼呢是只有祭司才可以吃的呀，对吧？那你大卫为什么吃啊？是不是？但是呢，大卫是神所高为
高丽的王，然后因为饥难，因为逃难饥饿，吃了这个祭司才可以吃的神兽饼，但神怜悯他，并不算他有罪。为什么呢？因为马太福音12章第七节，我喜爱怜悯，不喜爱祭司，就是说，神会这个立的，比方说安息日这个律法等等，他真正的目的是神看着我们的心，而不是看着你或谁遵守没有遵守，为了遵守安息日而遵守安息日，是这个意思。然后呢，马可福音第二章第27节，又对他们说，安息日是为人设立的，人不是为安息日设立。我们要把这个主次和顺序搞清楚。就在法利赛人的这些教导中，或者在一些不理解圣经那些死板的教导中，他们就会说我们要守安息日，我们在安息日什么都不能，对吧？甚至你要饿着你就饿着，你要不要你不然就干饭神了呀。但是呢，主耶稣这里明明给我们清楚的解释到，安息日是为人设立的，不是人不是为着这个律法而设立的，是这个意思。然后更进一步解释呢，其实安息日啊，它不仅仅它是一个在律法中，摩西十诫中提到过，它更重要的是神给人的一个礼物，它不是神给人加的一个重担。法利赛人的理解呢是，法利赛人把这个安息日呢变成了神给人加的重担，但是呢，安息日它确确实实是神给人的一个礼物，就是让我们休息。这个安息日呢，只有在基督教才会有，这个干6天歇1天的这个事情。只有在基督教，它才有，这就是纯粹的，就是神给人的一个怜悯，给人一个休息的时间。然后呢，那今天我们比方说今天的安息日，当时啊，还有一个故事就是主耶稣的安息日治那个手枯了的右手枯了那个人那个治病吧，治病。那你说安息日能治病？那今天比方说安息日，有的人身体不好，他心脏病突发了，那他能去医院吗？对吧？那就是这个意思。这个安息日是，就是说，神真正看的是这个人对神的这个这个态度，不是你守没有守这个律法，这个是次要的。那安息日，那心脏病了，那当然要去医院看，对吧？它不是一个古板的这个守律法的这个事情。然后这个我看我有个检查。我没有打上。这个安息日呢，在英文里，Sabbath 呢，它是希伯来文这个词根，然后是有这个停止的意思，就是停止嘛，就是 stop, cease 啊，就是让你休息，停一停啊，干6天，歇一天。其实我当时查经的时候，我看到一个故事啊，这个是那个查解经家他的一个经历。他不是我的经历，他当时的他就在这个查经的时候，他讲了一个故事，就是说我们基督徒有这个安息日，那其实他这个神的智慧就是干一段时间休息一下，这种智慧呢，他在这个外邦人不信神里面，他也有这种体现到，就那个解经家他在飞机上啊，看到有知道有一个不信的一个女士，不信神的一个女士呢，他就讲过，哎呀，原来他的生活。哎呀，怎么样忙？怎么样忙？要看小孩儿，忙事业等等。但是呢，他最后他就真的受不了了，英文 burn out，他真的受不了了。所以呢，他就为自己立了，他自己给自己立了一个安息日，每干多长时间休息一天。哎，然后他发现他生活非常规律。他虽然他不知道，但他自己已经引用到这个我们圣经中所出来的这些智慧，对吧？但问题是，他这样呢，他的生活会越来越好，但是他不信神，最终还是，你知道吧？他还是不对的，还是没有走到正道上。虽然他运用了这个圣经的道理。那还有就是，咱们比方说这个今天的以色列人，那以色列人他们今天犹太教以色列人，他们今天还是守安息日。这个我亲身经历，我原来有个同学就是这个以色列人，我们一起这个出去这个学校给办的这个，这个不算旅游吧，算一个就是去一些大公司参观啊，你比如2个星期。然后呢，这个以色列同学好像是周六，他们周六，
他周六的时候，他就不去参观，但他也不去，他就在这个酒店房间里，他不动，他就那儿，就在里面然后他不给我们抱怨，哎呀，那太无聊了，这个怎么地怎么地。然后具体呢，他们其实有正经的这个规呃，这个律法的教条啊，你现在的以色列人犹太教人。安息日你不能碰这个，然后走多长时就走，最多能走多远，什么等等，这个让我们看来有些，甚至有些这个有点这个可笑的这个规定在里边。但是呢，以色列人呢，他至少他不认识真神，但是他还在敬拜那个旧约中的他们以为只停在旧约中的那位神。但是呢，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个以色列人呢，他们7天里面休息一天，然后那其他这世界上其他人的7天里面，哪怕他干7天，他也干不过以色列人。以色列人也很有钱，对吧？军事也挺厉害，对吧？但这就是神的奥秘在里面。你看以色列人，他都没有干满7天，但他的各种方面都非常好，世界领先，是不是？这就是神给这个神的子民所设的安息日的一个智慧在里面。然后我们再接着说，还有这个安息，哎，过来。然后安息日呢，也是这个，还有一种这个说法，就是我们在安息日的时候，主耶稣基督已经完全立法，对吧？所以，我们真正的在主耶稣基督里边有安息。哥罗西书第2章16到17节，哥罗西。所以不拘在饮食上或节气、月朔、安息日，都不可让人论断你们。这些原是后世的影儿，那体现确实基督。所以，我们呢，今天的基督徒，在这个我们信主以后，我们就在主里安息了。主成全立法，我们在主里安息了。但是呢，我们呢，要不要遵守安息日？我个人的感觉是，凭着信心，凭着感动，在安息日来敬拜神，也不算怎么说呢，也我也是这算是遵守吧，但是不是那种教条般的遵守，我有事儿我也会去做，对吧？但是要记住的是，这个在主日呢，在安息日呢，我们要休息，怎么样休息呢？休息就是，你可以就是什么都不去，什么都不管，这叫休息。敬拜神也是休息，默想神也是休息，享受神也是休息，赞美神也是休息，感谢神也是休息。这就是真正的神耶和华想让我们在每7天中的一天，每7天一次，在有一天的这个时间，让我们身心灵得到休息，让我们单单的敬拜神。这个是安息日真正的意义所在。OK，然后呢，我们这个旧约中，我看啊，旧约里安息日是第7天，然后新约是一周的第一天，都现在我们的安息日周日嘛，所以是纪念主耶稣的复活，初代教会呢也开始称这个安息日。为主日，这个启示录中有记载，就是从这里开始新约中开始说，哎，主日就是我们的周天，礼拜天，主日，然后呢，我们看马太福音第11章28节，没有打出来。稍等啊，马太福音第11章28节，主耶稣说：“凡劳苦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使你们得安息。”这个呢，就是也是在回应，就是体现刚才我讲提到了嘛，就在安息日的时候，我们要。记住啊，就是也是纪念，更多是盼望，我们最终会在主耶稣基督里得安息。
所以呢，有很多弟兄姐妹有这样的经历，包括我自己啊，有这样的见证啊，真正把自己身上的重担呢，祷告交给主耶稣基督的时候，我其实确实是有了安息，有了这个从主里而来的这个平稳，以及从神耶和华和主耶稣基督那里来的这个安息。然后我们再看希伯来书，第4章9到11节，这样看来。必另有一安息，并另有安息的安息为神的子民存留，因为那进入安息的乃是歇了自己的功，正如神歇了他的功一样。所以，我们务必竭力进入那安息，免得有人学那不信从的样子跌倒了。这里呢，虽然不是讲那个安息日，他特别讲那个安息日那天，他这里讲的是安息。这个安息呢，就可以体现出神的子民是分别为圣出来的，因为一般人呢，他们在他们所信的那些神或者他们所信的那些东西里面是找不到永恒的安息的，只有神的子民在神里可以找到永恒的安息。好，这是关于安息日的那我们再提一下这个玛拿上一次其实我已经详细讲过了这个。玛拿呢，它算是一个属灵的物品吧，它预表了主耶稣基督特别是在主耶稣基督在约翰福音第6章的教导包括吃我的血吃我肉喝我的血什么的这些我上次讲过，就是玛拿呢，它只能让人的肚子填饱没有饥饿，但是主耶稣基督呢，它是真正的银粮灵粮就是人的灵对。人是一种在这个成圣方面的浇灌，来到主耶稣基督里呢，灵里的生命呢会非常的饱足，所以这里呢就象征了主耶稣基督。今天我们读的第16章呢是包括上一次是以色列人第一次见这个玛拿，而且这个玛拿在以色列他们吃了40年，然后就没有这个东西我看一下那个，我有一个小的总结，说这个，稍等啊，就总结那个，是总结那个，玛拿是到底是怎样的，就是。在这个16章的好几个地方都在说这个玛拿是怎么回事。比方说，玛拿是从天降下的，那就说明是属天的，对吧？然后随露水而降，满有恩典很柔细很滋润。然后早晨才有新鲜的，有气息的意思，朝夕的意思。然后很小，卑微，有点卑微渺小的意思。然后细的小圆物圆物为圆文为。小而细，这个均匀，无微不至，很舒服，是圆的，永远不变白色的这个玛拿是白色的有无瑕疵、洁净的意思。然后等等吧，然后如这个玛拿吃起来很甜，像蜜一样，是滋味甘甜它是一个薄饼，然后它能做食物，像珍珠，它是很明亮的，叫人心里头有明亮，是宝贝所以呢，就是在这个16章呢，以色列人第一次吃玛拿，所以就讲的稍微比较详细一些，这玛拿到底是什么样子的，是吧？你今天呢，你没见过玛拿，对吧？所以说，在玛拿呢，就在以色列人这个旷野的时候，有40年，就是那40年，他们吃的玛拿，然后后面就没有了，然后这个在16章的后边呢，神吩咐摩西，然后说：“你去拿个罐子，存上一些玛拿，然后放到法柜面前。”然后亚伦就照着做了嘛。然后神吩咐这些玛拿，让这一点玛拿呢，是让以色列人世世代代的纪念神，不要忘记神对以色列人做的这些救赎恩典和救赎，对吧？出埃及，然后领到迦南地这个救赎，不要忘记。那这个，那我有个问题是吧？那这一罐子玛拿能放多久，对吧？那这个按神的话说，他这罐子玛拿那放了永远，是吧？
那我们刚才不是说这个马达不是一天就坏了，最多2天，对吧？那这怎么回事啊？这就体现了神话语的真实以及神的大能在里面。神说一天坏，它就一天坏；神说两天后坏，它就两天后坏；神说永远不坏，它就永远不坏。这就是神的作为在里面，包括神一直引领以色列人，这都是神的作为在里面。所以就在体现神的真实、神的永存、神的这个大能在里面。所以这。啊，它的这个罐子里放马拿的意思既有这个体现。然后呢，马拿吃了40年，然后最后一次是在记载的是约书亚记5章10到20节，以色列人在吉甲安营，正月14日晚上在耶利哥的平原守逾越节，逾越节的次日他们就吃了那地的出产，哎，吃了当地的什么东西了。正当那日吃无酵饼和烘的谷物。他们吃了那地的出产，第二日马拿就止住了，所以以色列人也不再有马拿了。那一年他们吃却是迦南地的生产，所以当他们到了这个迦南地的时候，40年过去了，他马拿就不没有马，这是马拿就不存在了，所以他只是在那个以色列人40年之间，哎，有这个马拿，表示了上帝为他的子民分别为圣所预备的。OK，好。那今天我的信息就先到这里，请问大家有对这个问题以及补充了？Hello，好。就是我有个问题，关于安息日，以前肯嗯，定也是可能问过了，就是啊，说，那假设有的人工作非常忙碌，嗯，然后就怎么是办？说班，对，那而且有的时候就是说，好像就是说你同一个组的人都在加班，那你也不好意思请假这样子。那这种情况怎么处理？我先试着回答一下吧。如果然后阮哥，如果你或者蓉蓉你们俩如果能补充再补充，那是这样的啊，就是比方说你这个组里面有10个人啊，周日的时候9个人加班啊，你作为基督徒你加不加是吧？这个就要体现基督徒的分别为圣了。那可以如果用一句话来回答的话。我就回答说是可以凭着信心不假吧。那确实这个安息日呢是神就刚神赐给我们的一个礼物嘛，所以他是赐给这个基督徒，就是神的子民的一个礼物。那就是我们周日不干活，那也是就比除非他是这个活，比方说你要说就做个东西什么的就无所谓，做个软件什么的无所谓。你要说这个要救人的话，那就不一样。那医生的话，他要去干活，那就做，比方说做个软件，那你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对吧？又没有造成什么人命什么的，那你就可以凭着信心不去啊，是吧？那最后老板问起来，人家9个人都加班，你怎么加班，对吧？那你就可以就说，我凭着信心我是基督徒。当然，这个你的信心到一定程度，我没有要求你，我没有说你必须这么做，对吧？我都不能保证我能不能怎么做，我不敢保证，因为我没有这种经历，所以我也不敢保证我能做到的。那我说的就是，如果你的信心够大，你可以不加班。那这个蓉蓉或者阮哥，你俩有什么补充吗？在这个问题上。这个哈，我是这样认为的。我当时我去面试公司的时候啊，我就直接问你这个公司的这个 work-life balance 是怎么样，就是说平时一周要工作多少个小时。我的意思是很明显的，意思就是说我不是那么喜欢加班。你如果需要加班，你就别找我。然后人家招人的人就说我们一周工作37个小时，对吧？然后就都讲清楚了。所以，如果说公司里面有意外情况，如果有什么紧急情况需要修复啊或者什么的，那这个偶尔你加班一下还可以。但是如果公司开始，恶性竞争啊，越来越多的大家自发的、主动的要加班，那这个东西呢就不太对劲了。那你就得找机会换工作最好了。
这个我给大家讲一个真实的故事啊，就是有一个人，他在华人，他在一个外资公司工作，然后呢，他们是给这个比亚迪的供货商。那比亚迪那边呢，听说他们是朝九晚五的工作之后呢，比亚迪很惊讶，比亚迪呢就说，那你们为什么不改成三班倒呢？啊，那么他这个公司是一个欧洲的公司，他这样说。他说之后呢，后来这个华人，他估计他也不一定能够说上什么话，他就在网上表达他的观点，他的意思就是说呢，你跟别人做生意呢，你不要试图去改变人家的生活，如果你都这样试图改变人家的生活的话，那最后就是两种结果，一种呢就是人家被迫跟你一起卷起来，另外一种呢就是人家就不带你玩了。所以现在的这个情况看来呢，就是更可能情况是人家不带你玩了，因为世界上不是所有的地方的人都喜欢加班的，所以我们确实是只会学会不断的加快速度，但是我们人不是机器啊，我们不能够不断的加快速度，我们到了996已经是极限了，就不要再想007了，就是你即便能007了，你也没有办法在网上再升高了。所以就是说，我们要学会的是要慢下来，而这个慢下来呢，恰恰是需要信心的，知道吧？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内卷啊，已经出很大的问题了。就是说，在中国的像年轻一代的家庭啊，他基本上不是说这个夫妻一起能够支撑起这个家的，他基本上都是说，夫妻都出去工作，然后呢，父母再来帮助，所以这个呢就是非常的复杂，就是你一方面呢，你孩子你也没有办法教育到，另外一方面呢也没有办法生养众多。那么现在呢，下一代的年轻人呢，他们也是觉得呢，这个不结婚不生孩子是最好的办法。那这个接下来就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啊，就是一个文明你如果没有下一代的话，你的这个文明是没有办法传承的，没有办法继承下去的。那么这里面的很大的一个关键是什么呢？就是对上帝的这个信心啊，要恢复回来，你知道吗？要恢复回来。这里Rachel 分享的这个说的没错，我们不是说要教导大家要守安息日，我们说的是呢要这个恢复对上帝的这种信靠，所以如果我们有信靠上帝的心的话呢，我们不用去加入那种内卷，不用去加入那种焦虑，你知道吗？我们已经看到这种焦虑内卷的结果是什么？不是大家赚钱赚得更多，不是啊，而是大家付出的更多，收获的更少，然后呢，这个各方面呢都出现问题啊。那么这一个要去真正的解药就是恢复对神的信任啊，通过依靠耶稣基督啊。所以中国的这些社会问题的药方其实就在这里啊。我们可以从基督徒自己做开始啊。如果中国的基督徒能够做一个很好的见证的话，也许更多的人能够看到。大家还有没有别的问题啊？你让我看看他后面。对，安息日呢和主日呢是不一样的啊，因为安息日是周六，主日是星期天，那么我们为什么反对安息日会在安息日聚会呢？因为他们所做的是和初代教会的使徒们所做的是反过来的，因为使徒们都是犹太人嘛，那么对他们来说，周六是一个很大的日子啊，对不对？他们正常来说本来都是在周六聚会，为什么要突然改变成周日聚会呢？就是因为呢，主耶稣在周日复活，主耶稣在周日复活。耶稣在周日向他们显现，所以呢，他们就从主耶稣复活的那天起，他们就在
哎，周日聚会啊，所以这个呢，从周六到周日的这样一个切换呢，就正好是耶稣基督的复活的见证啊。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要坚持在周日聚会，而不是在周六聚会的这个最根本的原因。所以安息日会呢是 totally miss the point 啊，他完全搞错了这个点。大家还有没有什么别的问题？所以刚才 J 说那个星期天，我们的这个安息日是星期天，这是不对的，对吧？就是星期一还是就是星期说，六？我们从经义上来说，我们星期天这一天，我们分别为圣，就星期天这一天，我们享受安息啊，不用去为生活劳碌操劳，是这样一个意思。反正你看，如果有哪谢个店谢。的老板星期天关门的，那一定是基督徒啊，绝对的。大家还有没有别的问题？阮弟兄，我想问一个问题，就是他那个经文里面是说，一个是说，就是说他拿一罐子那易俄美尔的那个玛拿放在法柜前，那会儿还没有。会呢，是吧？然后，而且好像是，我记得是那个摩西上西乃山之后，然后神才告诉他法柜怎么是什么样的，然后是那个账目是什么样的。那会儿应该是还没有，那就是说，是神跟摩西，就是说在，就说是叫什么，就是说在预先，就是他就跟他说了，然后。他也能够让摩西明白，就是说法柜，就是说。他是这样的啊，我认为呢，这个呢，你我就说这一段呢，他写在前面了，但是呢，时间顺序上我不确定是不是，因为他们吃玛拿不是吃1天2天，他们玛拿吃了40年，对吧？所以他的这句话呢，很可能是在这个40年中的这个某一天，就是有法柜了之后说的，我倒不认为他是。没有法规的时候，说的这个话，你明白我的意思吧？嗯，明白了，谢谢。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嗯，那我再问一个问题。就是说，他把那一罐子玛拿放在法柜前，好像后来好像就在后来的圣经里面，好像就没有再提到这个玛拿怎么样，是吧？然后后面就是说法柜里面好像是那个法板和那个亚伦的那个杖，后面的经文，然后之后好像就好像再也没有提到过这一罐的玛拿，是吧？没有再提到了。他是因为约柜后来被抢走了，这些东西有没有丢失，我们也不晓得。不过呢，这个约柜里面这三样东西啊，就是法板，这个摩西十诫的这个法板，还有这个亚伦的发芽的杖，还有这个玛拿，这个三样东西呢。都是见证以色列人的这个悖逆的啊。所以它这些东西它很有属灵的含义的，因为它这个约柜的顶上是有一个 mercy seat，就是施恩座就是主耶稣要坐在那个上面。所以他们后来这个约柜呢被那个非利士人把它送回来之后啊，有人把那个约柜打开啊，打开了就看见了就死了，因为就是它属灵的原则就在这里，就是你如果你把那个施恩座拿掉，你把这个主耶稣基督的这个遮盖拿掉，罪人见到这个圣洁的神啊，就是会死掉的。
大家还有没有别的问题？我还有一个见证啊，就关于这个安息日这个，大概很多很多年前啊，我们以前讲那个马太福音的时候，就讲到那个马太福音的这个十二章还是四个章，就是那个他们在安息日吃麦穗的那一段。然后呢，这个我们国内有一个弟兄，他推荐给他们教会的一个姐妹听。但是呢，那个姐妹呢，平时也不太可能来听我们这些讲道。但是呢，这个姐妹呢，她有一次呢，就是被这个安息日会骚扰的特别的头疼的时候，因为安息日会它都是按着圣经给你讲的，知道吧？它按着旧约圣经给你讲，所以给她忽悠的一愣一愣的。然后她就觉得好像马上要被拉过去了。他很烦恼的时候，有一天上班的时候，正好公司没人，他就打开，正好打开那篇查经讲道啊，然后他听了之后呢，就关于安息日的事情，他全部明白了，就立刻就清晰了，后来就避开这个安息日会了。安息日会呢，他对于这个安息日的经文非常的熟悉啊，引经据典一条一条，但是他关于安息日的最重要的一节经文啊，他就隐去不说了。最重要一节经文就是《希伯来书》第4章第6节：“必有一安息日的安息，为神的子民存留。”所以，真正的安息日是指向耶稣基督的这个救恩的啊。所以，安息日会呢，他打死他不说那一节经文，因为他要把人指向这个星期六的那个安息日，这个是不对的。就星期六的安息日，或者说以前有人把约书亚带人进迦南地也称为安息啊，但是那些呢都不是真正的安息啊。真正的安息是指向耶稣基督的救恩的，在这个耶稣基督的这个救恩里面呢，我们可以真正的有永恒的安息啊，没有这个没有惧怕，没有惊恐，没有搅扰，什么都没有。这个中东战争啊。每一次中东战争基本上都是在这个安息日爆发，因为以色列人的仇敌呢，他们很清楚知道他们那一天是防守最薄弱的一天了。包括去年10月7号的那个恐袭也是安息日，就是星期六那一天爆发。大家还有别的问题吗？没有的话，我们就祷告结束。哎，让哥，我问你讲，你说。实际上就说，实践你的守安息日，我们可以说也是应该守安息日的，因为什么？就像刚你讲的，我们讲那个希伯来书那个，第8章还是第4章那个那一节就说，如果约书亚将以色列人带到了这个安息日，真正的是安息了，那么神就不会再提另外一个安息了，安息日是吧？那么就是说，我们现在守的主日，实际也是安息日了。从另一个含义来说，也是神赐给我们的一个安息日嘛，可以这么说吗？没错，就我们刚才讲的是从经义上，你不是说从规条上，因为守安息日，什么叫守安息日？以色列人就定义了一大堆规条，那么这一大堆规条呢，不是成为以色列人的祝福，而是成为以色列人的捆绑。那所以我们刚才讲的这个真正守安息日是说在经义上，就是说你星期天这一天。你这天分别为圣出来啊，就敬拜神，你不用为事情烦恼，不用为什么哎呀活干不完啊什么的。我知道其实你这个休息下来是很困难的啊，我包括我自己都做不到，我事情太多了，我经常星期天还要干活。但是呢，这个神喜悦的是我们安静下来啊，就是真正的安息下来，就是安稳在主里面，不用去为生计啊，为工作啊，不用为那些东西
去焦虑，也不要为私欲，就为了哦，我要多赚点钱啊，这些东西去操劳，知道吧？也就是说，我们从属灵的意义、生命上来说，是我们要身心灵在神的里面得到完全的放下对，是。重担，来到神的面前，真正的去就说得到自由，得到安息。所以对，这个呢，所以说我们讲就是从属灵意义上，我们守安息日是守的是这个安息日，而不是守着犹太人的那个礼仪礼节或者各种各种没规错，条的安息日。没所以说，错，我们讲这十诫，除了很多牧师这么解释，十诫里面，那除了这个守安息日这一条，其他我们都要守。我觉得从这种含义来说，应该说十诫里每一条诫命都应该守，只是我们就说将是安的。息日的含义，要转换成就说神耶稣基督的这个安息，应该是吧？对，就是说从经义上，确实是实践每一条都重要的。而且呢，这个我们如果能够操练这个安息在主里面呢，就是说其实是操练信心了，其实是操练对神的信靠，你知道吧？好，谢谢啊。这个其实真的很不容易的，我跟你说，大家可以。尝试操练一下，主日不要去为俗事这个烦恼啊，因为忧虑与缠绕，这其实是不容易的。但是对，我们真觉是得，就是我们好多，特别是我们中国的温州教会的很多弟兄姊妹，他们星期天是不做任何事情的，他们就是出去搞活动啊，这些都不做工的，就是包括他好像要有个这个房子要卖，这一天要去给他拍照，可能他星期天不做的，他不搞这些的，他完完全就是来敬拜神啊，或者是休息。感谢神，那这个很好。这些事情啊，都是必须要出于信心的，就是如果不是出于信心的，也没有什么意义，对。好，如果大家没有什么问题的话，我们就祷告结束了。好，我们重新来祷告。亲爱的父神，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感谢主你赐给我们众弟兄姐妹，同心合意的聚集，主啊，来学习主你话语的时间，主啊，你赐下玛拿，让以色列人他们在旷野看似没有希望、没有东西吃的时候，主啊，你给他们有丰富的供应，主啊，你也用云柱、火柱来带领保护他们，主啊，我们也渴慕见到你，主啊，我们渴慕。主你为你的子民所预备的那个永恒的安息，是吧？我们渴慕能够完全安息在主你里面，是吧？在那一个没有惧怕，是吧？没有惊恐，就没有俗世缠绕住我们的心的那样的一个永恒的生命里面，是吧？我们渴慕见到你的那一天，是吧？愿主你快来，是吧？我们也在此地警醒的等候，是吧？求主你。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对吧？使我们的信心不被这个世界所摇动，对吧？因为你告诉我们说，我们若存勇敢的心，就必得大赏赐，对吧？我们的信心若是经历过试炼，仍然存留得住，对吧？便是比最纯的金子还要更加的宝贵，是吧？求主你帮助我们，对吧？是信心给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使我们每天都能够凭着信心生活，对吧？活在主你的面前，长存无愧的良心，愿主你常与我们同在。我们的感谢和祷告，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阿门。好，弟兄姐妹们晚安，国内的弟兄姐妹们早安，再见。晚安，再早安。见。